的空调出风口如果不良，千万不要去大修你的空调系统，有可能就是你的制冷剂不足所引起的。我们这辆奔驰到店就是检查它的制冷剂的质量和它的压力，我们用了专用的设备检查它的制冷剂的质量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看到它的压力的时候是偏少的，我们给它重新补充了制冷剂，这个问题就解决掉了。如果你的车3、5年没有检测过制冷剂压力的，可以来我们这儿去检查一下。在济南，你的空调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来找老陆。